家好，我是小妹。今天下起那个毛毛的雨，下了一整天了。喂猪的话也比较麻烦，所以它现在外面还是下着雨嘛，我们就先来喂这个屋子里面的。家里面那里的话还先没喂，就是等雨停了，或者是等一下还没有停的时候，我们再开始喂了，穿着雨衣去喂。終確定答案，原來是比淹沒過我，不敢去擁抱那祖國，情如沒有變盡過，若有錯，可否改過？没什么雨了，赶紧为了自己的啊！